这是1包的量。我妈在吃我刚才那个录视频剩的虾怪腿儿。好吃吗？好吃，有点咸了哈。但是肉很多呢，味儿也好。我这里没有几个壳呢，都是肉。加热一下吃，就是会更辣一些，就辣味儿、辣酱会出来，辣酱的味道。拜拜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去皮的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